男人迫不及待吞下繁杂衣裙，吻下女人光洁的颈部，女人更加热烈回应，搅乱彼此的心神。刚刚被侯爵抛弃的包法利夫人竟又一次沉沦，丈夫带她参加了远在鲁昂的音乐会，却意外撞见了曾经撩拨她心弦的律师莱昂。他邀请两位好友明天一起去欣赏一场男高音的演出，夏尔因有工作提前回去，艾玛辗转反侧，最终还是决定赴约，可她并未同莱昂一起去看表演，而是去往酒店肆意放纵，直到夜幕降临才回到家中。然而此刻的丈夫却得知父亲去世的消息，他的痛苦似乎唤醒艾玛的点点良知。这段时间他一直守在夏尔身边，希望他快点走出痛苦阴霾。不久商人乐赫找上了门，他将艾玛叫到一旁说，你的欠款还未还我。 Would you glad to come across old acquaintances in Rouen? Don't you think your timing is a trifle inopportune?It's become quite formidable, but you know that way. 艾玛认为乐赫此时说这些是要勒索他。乐赫得知夏尔刚从父亲手中继承了一片土地，他可以卖掉这些土地还清债务。艾玛不敢将这事告诉夏尔，他收拾好那些华丽的衣裙，拿回乐赫的精品店抵扣一些费用，可对他的债务而言，这也不过是冰山一角。艾玛提出自己钢琴一直没有进步，想去鲁昂找个好老师，这也成了她再次逃离家的合理借口。在熟悉的酒店里，她再一次与莱昂追求刺激，然而路途的奔波却并未让她疲惫，比起这些她更无法忍耐的是无尽的寂寞。这天回到家的气氛却和以往不同，晚餐时夏尔终于忍不住问起白天乐赫送来一张天价账单，这是以他的收入无法承担的费用。艾玛振振有词，看看这些精美的窗帘、桌布、地毯，他们质量上乘，物超所值，然而她却单单忽略了丈夫微薄的收入。Those are all extravagances. I could have done without them all. Do you not sit in your chair every day? But I didn't need it upholstered. Nor do I need silk lining in my jacket or pistachio cream for my dessert or oysters. 乐赫理清账目，艾玛欠款竟然高达10000法郎，现在艾玛必须偿还。乐赫提起你们还有夏尔继承的遗产，但艾玛却无法对夏尔开口。他贸然找到莱昂的律所，想和他商量该如何解决，但话到嘴边却无法说出口。看到他支支吾吾，莱昂也莫名的发火，自己为了和艾玛约会总是请假，才刚被所长训斥。艾玛愤然离开。第二天艾玛还是又忍不住来到律所叫出莱昂。莱昂提出你这样很多同事都在看他笑话。Do you not love me? Leon, this is of absolute reproach. You are ruining yourself with a married woman. Dismiss her at once or you will be dismissed. Yes, she's just leaving, sir.艾玛再度伤心离开，回家时却撞见法警在门口贴了收缴财产的通告。他找到乐赫祈求对方宽限些时日，乐赫出主意让他去找侯爵。走投无路的艾玛扑进久违的侯爵怀中，他突然出其不意地说出了此次前来庄园的目的。 I need 10,000 francs. 10,000 francs? My husband borrowed against our home. I do not have the money that you need. You don't?金钱的要求是摧残爱情最致命的寒风，他会将爱情连根拔起。艾玛恳求许久，侯爵依然冷漠无动于衷，他终于丢掉了矜持与面具，开始破口大骂。他指着侯爵房间的各种挂饰，认为他们都可以变出钱来，可无论艾玛说什么，侯爵依旧冷静利落地答，我没有钱。 You made me believe that you loved me. For months you held me in the sweetest dream. It tore my heart and still I come back to implore you.But you just look through me and disdain me again? Do not have the money that you need. 如果莱昂对待艾玛上是爱莫能助，侯爵对艾玛则是彻底的冷漠。艾玛此时才明白侯爵之前在信头上说出的我爱你是多么的一文不值。艾玛拿走家里值钱的银器，在乐赫这里却只换了一枚硬币，甚至他摘下珠宝发卡和耳环恳求，对方也不同意延期还款。卑微的艾玛这一刻甚至想用身体讨好乐赫，只看重利益的乐赫说出，你让我的生意越来越好，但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一文不值。艾玛始终认为自己是有魅力的，她觉得可以轻而易举做到的事，现在却像一道鸿沟难以逾越。艾玛拿起药箱里的砒霜，走进那片被枯叶铺满的无人小道，她的心里在历经焦虑与绝望后崩溃，艾玛所有的信仰在一瞬间灰飞烟灭。或许在此刻她才终于明白，她的幻想多么不切实际，她的信仰多么虚伪。在他死亡来临之前，艾玛终于获得了一生中难得的平静，他才明白世间那个木讷的男人才是最爱自己的人。然而他眼角滑落的泪滴已经无法挽回这一切。2014年德国版包法利夫人也在此时画上句号。福楼拜以细腻的笔触描写一个受过教育的农家女孩嫁给乡衣，却心比天高，向往奢华浪漫的生活，在经历了两次背叛，面对其虚荣带来的累累负债，最终不得善终的故事。福楼拜曾对朋友说，艾玛就是我，与其说她是描写了一个失足女性，
不如说是塑造了一个在现实生活中饱受摧残的浪漫主义者。他毕生都在批判浪漫主义的影响，恰恰反映了他对现实的厌恶与绝望。七天看来，在男人主宰的世界里，很多女性终其一生都在天真与放荡、纯洁与虚荣、美丽与邪恶之间苦苦挣扎，始终跳脱不出这个格局。这并非女人的原罪，而罪恶的根源恰恰是男权社会。女人凭借一时的容颜难以保持一生的富贵，与其依靠别人，不如将生命掌握在自己手中。在这个各种套路充斥在每个角落的繁杂世界内，每种商业游戏规则新颖，目不暇接。假若遇人不淑，感情可以随时间流逝治愈一切伤口，但请女人捂住口袋，不要被虚荣蒙蔽双眼，高估自己的能力，提前预知金钱，贪图享受，最终必将付出昂贵的代价，甚至生命。专注大女主爱情及传记类题材电影，关注我，好片不迷路，带你解读不一样的爱。